点选舞台，在音效面板中汇入音乐循环分类下的如图音乐。切换到程式脚本区，编写如图程式组，为游戏添加背景音乐。切换到飞碟01角色，点选音效面板，汇入随书光碟 C08资料夹中的 BOM 音效。切换到程式脚本区，在如图位置添加 BOM 音效。使用相同方法为飞碟02角色添加 BOM 音效。参照前面介绍的方法，为贝斯部01角色添加 POP 和 Warning 音效。同样为贝斯部02角色添加 POP 和 Warning 音效。接下来为费尔角色添加费尔音效。为 Reporter 角色添加 Pass 音效。游戏的背景音乐和音效便全部添加完了。